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Andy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关注我的频道，免费福利送不停。自从 ChatGPT 爆火以后的话呢，现在是很多小伙伴想注册账号也不好注册了，然后登录以后问一些问题呢，也不好问了，因为这个太火爆了，所以说造成很多这个服务器啊太繁忙，很多就是不能正常的一个访问啊。那虽然我之前也有，出过相关的这个视频啊，介绍过如何注册、如何规避国家、地区、语言等等，然后后面又出了几期节目来介绍这个一些这个，ChatGPT 的一些浏览器的插件啊，都非常的好用啊。但是现在来讲的话呢，因为这个，访问人数太多啊，这个真正的这个 ChatGPT 呢，经常会出问题啊，经常会出问题。问他一些东西呢，他也不回答，然后就会出错什么东西的啊，远远满足不了这个很多人的需求。那没关系，今天我再给大家介绍两个网站啊，中文网站，两个中文网站啊，它也类似是 ChatGPT 的一个问答模式啊，当然有一个呢，完全是仿的这个 ChatGPT 的。OK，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正题。我们打开浏览器，直接输入这样一个网址。OK，这个就是我今天呢要给大家介绍的第一个网站啊，免登录、免注册的 ChatGPT，最方便、体验最快、最好的网站啊，这个是它的永久域名啊，非常简单。OK。那我们在下面就试一下啊，给他问一些问题看看啊，比如说啊，请写一个电脑开机的代码。OK，我们问他一下。我今天要介绍的这两个网站呢，都是不需要科学上网的啊，它是全中文的，也不用翻译什么的，使用起来非常简单。但是我在实测的过程当中呢，它的一个回复速度啊，不是那么快啊，不是那么快。所以大家稍微要有一点耐心，OK，这等了大概10秒钟左右吧。那现在这个代码出来了啊，现在正在生成这个代码。大家看到啊，它分了好几步啊，分了好几步，一二三四五，啊，每一步的话，它下面都有代码，OK。上面是中文的步骤，下面是代码。OK，看来这个速度还是蛮快的，蛮快的。我们再问他一个问题。OK，请介绍一下东南亚的旅游景点。那我们问他一下。OK，这边显示未响应啊，请重新输入。不知道现在是网络太繁忙还是怎么回事啊？没关系，我们接下来介绍第二个网站。OK，这个网站打开的话，大家看到啊，好像很眼熟啊，非常的眼熟啊，这简直就跟那个 ChatGPT 是好像是一模一样的啊，基本上这个界面就是一模一样的。OK，我们重点不在这里啊，我们重点是问他东西，看他怎么回答我们。OK，我们把刚才的一个问题，那在这边再问他一下啊，再问他一下，看看这边的一个回答怎么样。会不会这个出现 bug 什么的啊？这边大概也等了10来秒钟，出来了啊。东南亚是一个美丽的旅游胜地，然后柬埔寨的吴哥窟、越南胡志明、泰国普吉岛、马来西亚吉隆坡等等等等啊，它是做了一个景点的介绍，当然是没有那么详细啊，没有那么详细。那我们再问他一个问题啊，OK，我们再问他个问题，中国人。到巴厘岛旅游要注意什么？OK，这边出来了。去巴厘岛旅游，中国游客要注意以下几点：准备好有效的护照、签证，什么注意当地的文化啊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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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列了10条啊，列了10条。OK，这个确实很好用啊，速度也很快。那么大家有需求呢，可以多问问他，多问问他。我在这边就不再演示了啊，不再过多的演示了。OK，这期节目就介绍到这里。假设我的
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请帮我点赞关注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